这里是杨斌测评。之前我们有测过有望的 V200、有望的 V300，今天给大家测试的是有望大局。咱们来看一下这种几百块钱的自动集成的机器，它真的好用吗？有望 V300 1000元机器的自动集成已经非常不错了。那么现在的有望大局更是过分，居然只要几百元就可以享受到1000元级别的待遇，不仅拥有自动集成，在配置上面也没有太多的缩水。那么它的效果到底如何呢？拭目以待。集成器最终考验的还是它的大吸力，吸力如何才决定咱们的这个清洁效果如何。超大广角的滤光显尘可以让灰尘无处遁形。日常的家庭清洁毫无问题，自动集成根本就不需要担心手动倒垃圾的烦恼。养宠家庭掉毛就是最大的问题，我如果连毛发都处理不干净，那我要你这台吸尘器来干什么，对吧？超大的吸口对于毛发处理更是没有问题。好，没有残留。有望大局几百元不到的这种自带自动集成的机器啊，带基站的。然后呢，明显体积上看起来更加的小巧轻便。虽然说价格便宜啊，但是大家看到了23000帕的吸力，可是一点都没有缩减。P300可以做到的，它能做到。几百元的价格，我觉得可以拿到这样的机器，已经非常的让人心动了。毕竟现在市面上我还没有见到几百块就可以带自动集成功能的机器了。这个机器在运行的过程当中，大家看到哈，我在提的时候呢，它这个握手处啊是向下垂的，基本上用起来感觉很省力，不需要我一直使劲的把它给提着。滤光显尘这个地方呢，也和咱们的 V300一样啊，是这种大广口的，看到了吧？在吸尘的效果上面显得非常不错，对于咱们的日常清洁是完全足够了。每次机动集成的时候哈，它这个地方有个自刮条的设计，可以将滤芯上面缠绕的毛发或者垃圾给刮下来。我觉得这点设计真的做得非常不错。从刚才的这个吸力表现和清洁效果来看呢，对于日常的家庭清洁，这两款机器肯定是没有太大的问题的。毕竟咱们的大局在这个价格上面还有更大的优势。那么从外形上面呢，大家可以看到哈，其实两款机器的外形我觉得都非常不错啊，都是以白色色调为主。那么有望大局呢，显得就更加的小巧，更可爱一些，多了一点点这样橘色比较活力一点的元素。V300显得更高大一些，然后的大局呢显得应该叫小局哈，大局呢显得更加的这个娇小可爱一点。两款机器的呢操作按键都非常的简单，并且有3个档位加上咱们的电力提示。那么两款机器的按键操作简单，不管是老人小孩都可以非常轻易的去操作。这两款机器呢都拥有这个超强吸力模式，还有强力吸力模式和标准吸力模式。续航时间呢分别为超强吸力模式呢大概在10分钟，强力吸力模式大概是在20到30分钟，然后这个标准吸力模式呢大概就更长了，可能可以到40到50分钟左右的样子。一般我自己在家里面因为喜欢大吸力，我更多可能会选择用到强力或者是超强吸力模式。再进一步的细看呢，我们的 V300 这个地方它是可以进行按键或者是自动的自动集成，而我们的大局呢周边是没有按键的，就是它放上去之后即开始我们的智能的自动集成。第二呢就是咱们的集成带。大局和 V300 的集成带呢，咱们的位置呢都是在侧边，然后呢基本上哈，对于咱们的这个大小呢差别是不大的，可能只有细微一点点的悬殊。两个尘带如果我们日常每天清洁的话，你要用个3个月左右是没有太大问题的。接下来呢，咱们看到的就是关于咱们地刷部分的一个细节问题。首先呢是咱们的 V300 的地刷前端这个地方啊是有一个胶条的，然后侧边在这个位置上呢，它有一个开关按键，这个开关按键是可以手动的将咱们前面的滤光显尘进行关掉。除此以外呢，咱们其实也看到比较尴尬的哈，咱们的小边刷的旁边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小滚轮，做过很多次测试之后发现哈，不管是哪一个机器，这个地方的小滚轮它真的就是会缠绕毛发，就很尴尬。虽然是为了咱们的机器更顺滑哈，但是它就是会缠绕毛发。那缠绕毛发之后呢，还是需要咱们去手动处理一下。但是你放心，就算是缠绕毛发之后，咱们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呢，其实是不会有太大的影响的。然后另外这个地方就是咱们的一个超大广角的一个吸口，更好的吸入垃圾。另外呢，在这个地方有个小的按钮，轻轻的咱们这样拉一下，它的滚刷就可以弹出来，咱们就可以取下来观看一下。整个滚刷的清洗呢也是非常方便，像里面的话拿这个湿纸巾擦一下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了。这边咱们看到呢，就是咱们的有望大局的地刷了。那么两款地刷其实还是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区别。第一个就是咱们有望大局的地刷呢，在 V300 的基础上，咱们是小了一个刮条的啊。然后它这个地方呢，其实换成了，大家仔细看一下哈，这个地方呢换成了像这个梳齿一样的去咱们刮咱们这个滚刷上的这个毛发呀、垃圾这些。除此以外呢，在这个侧边哈，咱们是没有这个按键可以控制去关不关这个滤光显尘的这个的。但是这个功能其实我觉得，怎么说呢？
可有可无吧，因为本身它的 LED 灯光对我们的人眼也没有什么太大的伤害，所以开着不开都可以，我觉得还不如开着，关起来还麻烦一点。除了这个以外呢，它还在机器的前端的这个位置啊，有一个像毛刷一样的很柔软的一个毛条，在这个地方呢，其实我觉得就是它的一个防撞设计，还有就是这个防撞设计呢，避免在撞到咱们家具的时候磕磕碰碰这样子。取下滚刷的方式也是比较轻松的，在这个地方有一个按键，轻轻的按一下，它就可以弹出来了。滚刷取下之后呢，可以让大家更清楚的看到咱们这个地方的刮条的设计，有看到吗？这个地方到结尾之后呢，还有一点就是大家需要注意的是，咱们的这个滤芯呢是完全的可以把它拆卸下来，对于咱们平常的清洁是非常的有利的。整个滤芯呢都可以取下来哦，两款机器都是一样的。平常呢，如果你不太想用水洗的情况下，我觉得用这个湿纸巾擦一下就可以了，然后干的也比较快嘛，就可以直接把它弄回去。我觉得还是比较方便，也不用经常清洗啊，10天半月的洗一次就 OK。这个地方特别一定要强调的就是咱们的这款大橘这个地方哈，我最喜欢的它一个设计就是它这个地方有一个那个刮条，然后这个刮条的话，在平常清理的时候，这个地方看到吗？它是会自动的往下刮，然后就可以把我们滤芯上面缠上的毛发呀、垃圾的刮下来，然后你就不用再用手去抠了。我觉得这个设计真的非常不错。然后呢，还需要注意到的就是咱们的这个地方哈，咱们的电池是可以拆卸下来进行随意的更换的，所以不用担心说电量衰减的问题。那电量衰减了之后，自己可以去小配一块电池就可以了，也不是很贵，大家可以自己去官网上了解一下。最后还有一点不得不提的就是大家看一下咱们的基站的底座上面，我们的大橘呢是带了2个什么可以放刷头的位置。那么这个的话就让咱们感觉什么？你送再多的刷头，如果我不好收纳的话，我拿起来都是非常麻烦的。但是如果我只要放在基站上随手可拿的话，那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和方便？所以我觉得这个设计真的非常不错。但是如果后期刷头加多了，希望能够有更多的地方来进行科学的收纳咱们的刷头。好了，最后呢需要讲就是大橘作为一款几百元的就可以带自动集成的机器来讲，不管可能会有一些缺点吧，但是我觉得这些缺点在它的这个价格来说都不算是缺点，因为它真的性价比非常非常的高。所以说如果有需求也有喜欢的小伙伴可以